镜头前的埃隆·马斯克眼眶湿润，声音哽咽，一时间说不出话。这个以钢铁般意志和狂妄自信闻名的科技狂人，竟然在公开场合流露出近乎脆弱的一面。发生了什么，让世界首富也撑不住，当众差点落泪。最近的一次采访中，马斯克罕见的情绪失控。当被问及如何同时兼顾特斯拉、SpaceX、社交媒体平台 X 等多家企业，以及他在公共事务中的角色时，他无奈地苦笑了一下，说道：“很难，我只是想让政府更高效，减少浪费和欺诈，目前还算有点进展。”话音未落，人们已经注意到他眼里的泪光，他那疲惫不堪又强装镇定的神情，让所有观众都看出马斯克真的累了。要知道，平日里的马斯克可是桀骜不驯、充满戏剧性的存在啊！他曾在电视直播中抽大麻，开着火箭把自己的特斯拉跑车送上太空，还会半夜在社交媒体上发出离谱的脑洞消息。这样的马斯克总给人一种天不怕地不怕，永远精力无限的感觉。然而如今，他却在镜头前哽咽了。难道说，这位现实中的钢铁侠也终于到了崩溃的边缘？想弄清这一幕背后的原因，我们得把时间拨回到过去几年的种种风波。马斯克并非第一次走钢丝，但这一次，他脚下的钢丝似乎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细、要脆。让我们沿着时间线，看看究竟有哪些压力，正将马斯克一步步推向无法回头的临界点。故事要从特斯拉说起。作为马斯克商业版图中的明珠，特斯拉近年来经历了冰火两重天。时间拨回2021年年底，彼时特斯拉风光无限，股价飙升，市值一度突破1万亿美元，马斯克也成为全球首富，风光登顶。那会儿的他春风得意，甚至在社交媒体上豪言自己要卖掉财产，把房子都处置，只为全心投入公司使命。特斯拉粉丝们把这家公司奉为信仰之车，认为它正在改变世界。然而好景不长，股价的过山车说翻就翻。2022年至2023年间，特斯拉股价大幅震荡，一度从高点暴跌超过一半。这背后有市场环境的原因，也有马斯克自身的因素。尤其是2022年下半年起，马斯克忙着收购推特，频频抛售特斯拉股票筹资，引发投资者恐慌。更糟的是，他在网上的言论开始充满争议，政治立场鲜明，时而炮轰防疫措施，时而和知名人士开战。很多原本支持环保电动车的公众人物，因不满他的言行，而对特斯拉敬而远之。一系列风波让特斯拉的形象蒙尘。马斯克不仅要面对销量增速放缓、电动车市场竞争、白热化等商业挑战，更陷入了自己亲手引发的舆论泥潭。曾几何时，特斯拉是科技创新与绿色未来的代名词，可现在频繁的负面新闻让他成了社交媒体上撕裂舆论的焦点。有批评者戏称，买特斯拉车之前得三思，你是在支持清洁能源，还是在支持一位口无遮拦的富豪？到了2024年前后，马斯克深陷政治漩涡的副作用彻底显现。据传，他积极参与美国政府事务，甚至担任了某个旨在提高政府效率的委员会职务。这本是想发挥影响力，为公共服务做贡献，但他的高调举动却招来了新的麻烦。在一次重要活动上，马斯克被媒体拍到一个引发巨大争议的手势动作，一时间舆论哗然。尽管马斯克团队连忙澄清那只是个误会，可很多人并不买账。一部分特斯拉的铁杆粉丝感觉被背叛了，他们无法接受心目中的科技偶像卷入这种争议，愤而开始脱粉。有极端的车主甚至用大锤砸毁自家的特斯拉，或者直接放火烧车。社交媒体上流传的视频让人瞠目结舌，仿佛一夜之间，特斯拉从原来的信仰之车变成了众矢之的。可以说，在特斯拉这一摊子上，马斯克正面临自公司创立以来最严重的信任危机。一边是资本市场的冷眼，股价波动让投资人神经紧绷；另一边是消费者对品牌好感度的下降。当环保主义者和科技极客开始对特斯拉犹豫，甚至转投竞争对手，比起销量下滑，更令马斯克心急如焚的，恐怕是那份曾经笃定的公众信任正加速流失，压力在无声的积聚。或许在镜头前哽咽的那一刻，
马斯克脑海中就闪过特斯拉总部外那高高飘扬的公司旗帜，他曾象征着自己多年打拼的荣耀，如今却摇摇欲坠。再把目光转向马斯克的另一个雄心，征服太空。作为 SpaceX 公司的创始人，马斯克一直以让人类成为多星球物种为毕生梦想。然而，实现梦想的道路从来都不是平坦的，尤其当目标是把人类送上火星时，脚下每一步都是深渊边缘的舞蹈。2023年4月 ，SpaceX 进行了 Starship 星舰的首次轨道试飞，这是人类史上最大、推力最强的火箭，马斯克将它寄予厚望。然而，在全球直播的注视下，发射数分钟后，星舰在半空中发生了戏剧性的快速非计划拆解，通俗点说，就是轰然爆炸，化作漫天碎片。虽然马斯克强装轻松，幽默地将其称为一次精彩的测试，表示团队从中学到了宝贵经验，但无人不明白，这次失败让 SpaceX 通往火星的时间表再次延后。几个月后，工程师夜以继日的改进，星舰迎来了第二次发射尝试。马斯克在发射前夕还兴奋地发推打气，仿佛胜券在握。然而结果依旧令人揪心。火箭虽然成功升空，但在二级分离时又出现故障，不得不引爆自毁。接连2次的重大挫折让公众开始怀疑，马斯克吹下的几年内登上火星的牛皮是不是要破灭了。更严峻的是，压力的源头不止少，还有现实的合同和责任。美国宇航局 NASA 把载人登月任务的着陆器希望也压在了 SpaceX 的星舰上。按照计划，人类最快应在2025年前后重返月球。如果星舰无法及时可靠地完成测试， NASA 的登月计划就可能被拖延，甚至改选其他方案。这意味着马斯克不光对粉丝和投资者有承诺，对 NASA 和整个航天界都背负着巨大的责任。一旦掉链子，梦想破碎事小，信誉扫地事大。马斯克当然深知此点，这些年他几乎把自己的生活搬到了德克萨斯州的星舰发射基地，亲自督战研发。一如当年他为了特斯拉 Model 3量产睡工厂，如今的马斯克也常被拍到戴着工程帽出现在发射台旁，双眼布满血丝地和工程师讨论问题。对外他乐观坚毅，逢人便说失败是成功之母，但孤身境处之时，会不会也有片刻怀疑？毕竟火箭工程不同于写代码，容不得半点差错。每一枚升空的 Starship 背后都是数亿美元的投入和无数人的心血，每一次炸毁都是对团队士气和公众信心的挑战。更让马斯克如坐针毡的是来自竞争者的觊觎。老对手贝索斯的蓝色起源公司磨刀霍霍，虽然进度远不如 SpaceX， 但万一 SpaceX 迟迟攻克不了技术难关， NASA 或者国防部也许就会转投其他火箭方案。马斯克曾经轻蔑地讽刺贝索斯造火箭太慢，可此刻他绝不希望自己辛苦建立的领先优势拱手相让。现在滴答流逝，他又能有多少精力亲力亲为？对于马斯克而言， SpaceX 不仅是一家公司，更是他拯救人类未来宏愿的核心支柱。如果特斯拉是改变地球上的能源使用方式，那么 SpaceX 就是为人类找一条地球之外生路的希望。可以想象，星舰每延期1天，马斯克内心的焦虑就增加1分。他曾豪言要在有生之年亲眼看到人类踏上火星。如今岁月不等人，50多岁的他眼角已隐现皱纹。征途漫漫，这位毅力惊人的男人真能扛起如此重压，一步不停地把人类送往星辰大海吗？还是说他的太空梦也将在现实的重击下无奈折返？这样的疑问如同在星空下悬着的一把利剑，时刻提醒着马斯克，太空征程没有回头路。如果说马斯克头顶上有一把达摩克利斯之剑，那一定是人工智能。别忘了，他不仅是电动车和火箭的狂热推动者，还是 OpenAI 的早期创始人之一。然而，这位 AI 领域的先锋却在几年前与自己一手参与创立的公司分道扬镳，留下了一段日后让他追悔的往事。时间回到2015年，马斯克与几位硅谷大佬一起创建了 OpenAI， 初衷是为了确保 AI 朝着有益人类的方向发展。
当时的马斯克对人工智能既憧憬又恐惧，生怕 AI 失控危及人类。他想通过 OpenAI 掌控方向盘。然而2018年，因理念和管理权争执，马斯克退出了 OpenAI。那时候，也许他并未料到，这次退出会让自己在 AI 竞赛中丢掉先机。转眼到了2022年底， AI 领域发生了震动世界的大事， OpenAI 推出了聊天机器人 ChatGPT， 引发全球轰动。短短几个月内， ChatGPT 展示出惊人的对话和学习能力，从写文章、写代码、答各种问题都游刃有余。公众惊叹之余，马斯克的内心恐怕五味杂陈。这正是他当初担心又渴望推动的 AI 突破，可如今这一切都在没有他的情况下实现了。他在社交媒体上先是感叹 AI 现在真是厉害，得有点可怕，随后不久又对 OpenAI 的现状提出批评，认为这家公司变成了逐利的商业公司，偏离了他当年的愿景。面对 ChatGPT 引领的 AI 热潮，马斯克坐不住了。2023年，他火速成立了一家新公司 xAI， 誓言要研发出可信任的人工智能。据说，他给自己的 AI 项目起了个绰号叫 TruthGPT， 意指创造一个爱真相、不会坑害人类的超级智能。一时间，马斯克重返 AI 赛道的消息成为科技圈头条。可所有人都明白，此时的 AI 战场早已硝烟弥漫，强手如林。微软重金押注 OpenAI， 谷歌深耕旗下 DeepMind 多年， Meta 等公司也开放了自己的大语言模型。马斯克的 xAI 虽然有他本人的名气加持，但要后来居上，谈何容易？更何况，马斯克对 AI 的矛盾心态本身也是一种巨大的心理负荷。一方面，他不想错过下一场科技革命的机遇，希望亲自参与塑造 AI 未来；另一方面，他又日日担心 AI 失控会不会造成人类灭顶之灾。他频频在公开场合敲响警钟，从警告 AI 可能比核武器更危险，到呼吁全球暂停高级 AI 研发6个月，他仿佛扮演着科技进步中的刹车片。可这个角色并不好当，许多同行并不认同他的悲观预期，认为他杞人忧天。在 AI 圈内，他的声音有时显得有些孤独。或许正是这种复杂的情绪驱使下，马斯克再次杀回 AI 战场。然而时间和技术不等人，他落后了几年，只能拼命追赶。这种既生瑜何生亮的滋味，可能深深刺痛着他的骄傲。毕竟曾经的战友如今成了竞赛对手，他亲手开启的 AI 征程，现在却要奋力追赶别人的脚步。这对一向高高在上的马斯克而言，不能不说是一种难以咽下的苦涩。在人前，马斯克依旧会高谈阔论 AI 的前景，亦或敲打监管的重要性。但在夜深人静时，他会不会思考，如果当初没有离开 OpenAI， 今日 AI 格局又将如何？可惜啊，时间无法倒流，错过的先机已难追回。眼下，他只能硬着头皮上阵，以一己之力对抗整个 AI 潮流。他能否创造奇迹，还是最终眼睁睁看着人工智能的时代由他人主宰？这场宿命对决，既关乎科技霸主地位，也关乎他内心那份不甘的执念。马斯克头上的另一朵乌云，来自他亲手收购的社交媒体帝国 X。2022年，马斯克做出了一个让全世界震惊的决定，以440亿美元的天价收购 Twitter。当初交割完成时，他兴冲冲地拎着一个厨房水槽走进 Twitter 总部，让所有人好好消化这一劲爆消息。一时间风头无两，人人都在议论这位世界首富如何玩转社交网络。然而，胜利的喜悦还未散去，麻烦的大幕就此拉开。接管 Twitter 后的马斯克大刀阔斧，上任没几天就裁掉了大批员工，声称要精简冗员，削减成本。接着，他推出了各种激进的改革措施，从重塑内容审核政策，恢复一些被封禁的账号，到推出收费认证服务，尝试将 Twitter 改造成万能应用。外界看得眼花缭乱，马斯克自己却几乎是亲力亲为，每天沉浸在平台事务中。在他最忙的时候，有传闻说他每周工作120个小时，白天处理特斯拉和 SpaceX 的业务，晚上就在 Twitter 总部打地铺，熬夜改代码。这样的疯狂程度让人不禁担心，即便是精力充沛如马斯克，也有耗尽的一刻吧。
更棘手的是，人不是机器，社交平台的生态也不是靠激情就能维持的。马斯克的一系列激进行为引发了严重的后果。首先是广告商的大量流失。由于他放宽了一些内容审核， Twitter 上仇恨言论和极端内容增多，不少大型广告客户担心品牌安全，纷纷撤出广告投放。这对主要靠广告收入的平台来说，无异于釜底抽薪。一边是开源节流，裁员缩减成本，另一边却是广告收入骤降， Twitter 的财务状况急转直下。马斯克曾坦诚，收购后公司收入下滑了将近一半，他不得不想方设法推出会员订阅等新盈利模式。然而用户买账的并不多，远远无法弥补广告损失。其次是管理层的多次动荡和决策失误。马斯克的钢铁直男风格在企业管理上并非无往不利，大批老员工离职，新团队磨合不畅，几次产品改版都引发用户强烈吐槽。2022年末，他甚至在平台上发起投票，让网友决定自己是否该辞去 CEO 职务，结果多数人投了赞成票。尴尬之下，马斯克只好表示会物色新人接任。2023年中，他请来了职业经理人琳达·雅卡里诺出任 X 公司的 CEO， 算是表面上退居二线，但明眼人都看得出，马斯克依然牢牢握着方向盘，重大决策和对外发声还是他一手掌控。或许马斯克低估了经营一家社交媒体的复杂性，当初他以为凭自己的才能和影响力 ，Twitter 必能焕发新生，却不料接管1年多来， X 平台不仅没变成他梦想中的全球城镇广场或金融支付枢纽，反而因为各种争议频频见诸报端。最典型的例子发生在2023年11月的一次访谈峰会上，当主持人问及广告商流失的问题时，马斯克突然情绪爆发，直接爆粗口，怒骂抵制广告的企业可以见鬼去。这个火爆场面通过直播传遍全球，引发轩然大波。一个企业老板当众辱骂客户，这在商界闻所未闻。有人感叹，马斯克真是把我行我素发挥到了极致，也有人开始怀疑他是不是已经被压力逼到情绪失控。的确，比起当初意气风发要解放言论的模样，现在的马斯克更多时候像是在四处救火。平台用户增长乏力，竞争对手乘虚而入，监管机构也紧盯着 X 可能存在的违规。在外界眼中，这位世界首富似乎陷入了自己精心织就的一张大网，他想要掌控舆论阵地，结果却被舆论反噬，弄得声名狼藉。他想颠覆传统社交媒体的规则，但现在却疲于应付千头万绪的烂摊子。一手烧钱买来的这家社交平台，正演化为压在马斯克肩头最沉重的包袱之一。当马斯克在 X 平台发帖说睡觉实在是浪费时间时，不知有多少人心疼又无奈地笑了。这句话或许是玩笑，却道出了他的真实处境。如今的他连睡觉的功夫都恨不得省下来解决问题，可是问题如此之多，他又如何解决得完？ X 带来的焦虑正在无声地吞噬着这位大亨的精力和耐心。将以上种种压力汇集起来，我们不难发现一个共同点：马斯克总是选择最艰难的道路，一条几乎没有退路的道路。在外人看来，他仿佛天生就没有刹车和后退这两个选项，一旦认定目标，便孤注一掷，哪怕前方是悬崖峭壁，也绝不回头。这种性格成就了他非凡的事业，也将他一步步推向了崩溃的边缘。回顾马斯克的人生轨迹，他无数次上演背水一战的戏码。2008年，特斯拉差点破产， SpaceX 火箭数次发射失败，公司账户只够再烧几周的钱。那时的他已经走投无路，但他硬是咬牙挺过，借到最后一笔资金，让第4枚火箭上天成功，扭转了命运。2018年，他又经历了职业生涯中最黑暗的时刻， Model 3量产地狱，公司亏损，自己卷入私有化乌龙官司。那一年，他在采访中泣不成声，坦言这是人生中最痛苦的一段时间，但依然表示不会放弃特斯拉的掌舵。过去的一年是我职业生涯中最艰难、最痛苦的一年。他的声音颤抖着说出这句话时，许多人才意识到这个狂人背后也有巨大的孤独和压力。马斯克之所以屡次将自己逼到绝境，很大程度上源于他内心深处的强烈使命感和不服输的倔强。
他不允许自己认输，因为在他看来，那不只是个人成败，而是关乎更宏大的理想。他据说曾私下表示，如果特斯拉撑不下去，人类就完了。这话听起来夸张，却真实反映了他的信念。他觉得自己扛着人类的未来前行，正因为有这种背负众生的心理，他才会把事业看得高于一切，甚至不惜牺牲个人的生活。这样近乎偏执的奉献，换来的往往是个人关系上的失衡。马斯克的家庭和人际关系一直充满波折，3段婚姻2次离异，情感生活坎坷。因为工作狂模式，他鲜少有时间陪伴孩子，甚至有子女与他关系决裂。他从小与父亲关系恶劣，成年后更是断绝来往。这些经历塑造了他复杂的性格，一方面异常渴望证明自己，改变世界，另一方面在人际情感上显得笨拙而疏离。他曾在访谈中自嘲，也许没有多少人真想成为我，这种生活并不好受。话语中流露出的落寞，让人隐约看见那个孤独的小男孩，童年时被校园霸凌，被父亲辱骂，却无法诉说痛楚，只能把所有委屈化作往前冲的动力。如今，马斯克冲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也站在前所未有的险峰之上。他在商业帝国中四面出击，却也四面受敌。更大的问题在于，他已经几乎没有退路可言。无论哪条战线出问题，他都难以抽身而退。试想，如果此刻他选择放弃其中一项事业，会发生什么？卖掉 X 平台就意味着承认失败，400多亿美元血本无归。放下特斯拉吧，股东会崩溃，公司股价可能瞬间腰斩，退出 SpaceX 的领导。那他的火星梦就将成为他人手中的棋子。就算他想抽身去休息几个月，外界都会视为信心崩盘的信号。在公众眼中，马斯克就是那些事业的灵魂，他已经和他的帝国融为一体，根本无法简单的抽身离场。不仅如此，他的公众形象也早已无法回到过去。从最初那个充满理想光环的创业英雄，到现在饱受争议、毁誉参半的风云人物，马斯克主动也好，被动也罢，已经撕下了自己身上的完美滤镜。他选择了特立独行的言行，就注定了不可能让所有人满意。可以说，他亲手烧掉了自己的退路，逼得自己只能一路向前。哪怕前方风雨如晦，他也只能硬着头皮冲下去。这正是他性格的宿命，辉煌和危机总是如影随形。眼下的马斯克正处在人生的十字路口，前方的道路仿佛一条分叉的命运之线，一边通向新的高峰，另一边则可能滑向深渊。那么，这位话题不断的传奇人物，未来究竟会迎来怎样的结局？乐观的剧本并非没有依据。马斯克一向以九死一生、绝处逢生著称。回顾他的经历，每当外界觉得他要不行了，他往往能突然蹦出奇迹。特斯拉曾数次濒临破产，却挺过难关，并引领了电动车革命。SpaceX 早年连续失败，但最终成功将火箭送上轨道，彻底改变了航天工业。如果历史重演，马斯克或许能在困境中再次攥紧胜利的尾巴。也许特斯拉会凭借新车型和技术再攀高峰，让那些动摇的消费者重新爱上这个品牌。SpaceX 的星舰下一次发射可能一举成功，为人类踏上月球、火星铺平道路。XAI 经过一段蛰伏后，拿出惊人的 AI 成果，令业界刮目相看。就连摇摇欲坠的 X 平台，说不定也能在它的调整下找到商业新模式，东山再起。别忘了，马斯克身边也并非孤军奋战，他拥有众多顶尖的工程师和支持者，只要他能适当放权信任团队，完全有机会减轻自身负担，实现更稳健的管理。或许若干年后，我们再回望今天，会发现这不过是他传奇旅程中的又一次低谷反弹。浴火后的凤凰终将涅槃重生。然而，悲观的结局也并非危言耸听。再坚韧的人也有极限，再辉煌的帝国也有倾覆的可能。如果马斯克继续我行我素，不顾身体与精神的透支，他有可能迎来真正的崩溃时刻。试想，倘若特斯拉品牌形象持续受损，市场占有率被竞争对手蚕食，公司的股价和估值恐怕难以支撑他那些烧钱的梦想。一旦 SpaceX 在关键任务上出现灾难性失败，马斯克苦心经营的信誉将毁于一旦，航天计划可能陷入停滞，
人工智能战场上，若 XAI 迟迟拿不出成果，可能就此淹没在巨头的洪流中。而 X 平台倘若最终因为资金链断裂或监管打击而崩盘，那将是对马斯克声望和财富的双重重创。到那时，他苦心建立的商业版图会不会像多米诺骨牌一样坍塌？更令人担忧的是，马斯克本人的健康和精神状态。长期高压和超负荷工作足以击垮任何一个凡人，即使是钢铁侠原型也不例外。如果有一天马斯克倒下了，他的帝国还能否正常运转，还是会一夕之间群龙无首，陷入混乱？这些问题没有人希望看到真实上演，但并非没有可能。或许最终的答案将取决于马斯克能否在狂奔中找到平衡，他需要在执念与理性间寻求一个临界点，既保持对梦想的炽热，又避免被梦想的烈焰烧伤。毕竟，一个人同时燃烧多根蜡烛，光芒固然更盛，却也更容易烫到手指。马斯克正在经历的正是这样一场与自我的较量。放慢一步，可能赢得回旋的余地；一味向前，则可能真如失控的火箭般陨落。无论结局如何，可以确定的是，埃隆·马斯克的故事远未走到终章，崛起也好，坠落也罢，他注定会在科技史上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也许多年以后，我们会把今天看作是他人生戏剧中扣人心弦的高潮部分，那个他哽咽落泪却依然咬牙前行的时刻。正如星辰大海的征途没有尽头，这位不断突破极限的男人会把不可能3个字变成怎样的未来？让我们拭目以待。